点解我哋学佛唔会成佛？所以各位嚟到呢度，最重要嘅系自私自利放下，名闻利养放下，贪嗔痴慢放下。只要将呢十二个字放下，你学佛你就绝对能成佛。你学佛成唔到佛，呢十个字之中总有几个字冇放下，造成障碍啦。佛菩萨之所以能成佛菩萨，佢呢十二个字完全冇咗啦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扫上方的 QR Code， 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。